唐嫣和罗晋这对荧幕 CP 自从公开恋情以来，共同出席活动时总是舔到没朋友。不过近日却有媒体爆料称，唐嫣被罗晋屡次拒绝跨级歌王这档节目的录制。据了解，跨级歌王在筹备期间屡次向罗晋发出邀约，但是都被其女友唐嫣直接拒绝。直到节目组公布嘉宾阵容，才发现原来疑似曾经和罗晋有过一段恋情的苗圃赫然在列。据了解，罗晋苗圃曾经在2012年合作穆桂英挂帅期间因戏生情，不断被传出姐弟恋，而罗晋对待苗圃的照顾也是体贴入微。不过之后两人的感情也是不了了之，直到罗晋唐嫣公开恋情后，仍有知情人爆料称罗晋对唐嫣用的招数对苗圃都曾用过。不过对于这则爆料，唐唐的粉丝们也是集体怒了，希望大家能够多关注作品，不要炒作。对此本老也认为，如果是过去的感情，其实都能够一笑置之，无理美堂堂不会这么小气的啦。芒果拉新闻。不过还是很想听罗晋唱歌的说报道。